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是大师兄。现在我在甘肃白银省道217独山子村附近。昨天呢，就在这个峡谷里面搭的一个帐篷。晚上呢，不知道有什么声音啊，而且还有偶尔路过的车，不知道是干什么，所以没有睡得特别好。今天我就前往60公里外的景泰县。景泰县呢，处于3省交界处，内蒙古、甘肃、宁夏3省，它也是那个黄土高原、青藏高原以及内蒙古高原的交界处。这应该不是上坟烧纸吧？上坟烧纸要烧这么大的烟，可能会被抓起来。好家伙，春季的风向呢，大多数就是刮北风为主，西北风、东北风为辅。现在正好我是向北方行驶。在217省道两旁的黄土高坡上插满了旗帜。也许再过几年，当你来到了这个地方以后，就会发现这里不仅有黄土，还有树林。那217省道一路沿途过来，昨天从白银市出发，就会发现这些山上修建的一道一道的，就是将来会种植树木。想要种植树木其实是挺难的，因为这个地方的平均年降水量180多毫升，那它蒸发量呢，也就是太阳把它晒掉，蒸发量得有2000毫升，基本上可以说是特别的干旱，想要雨水流入太难了。所以呢，在每一道这种山坡挖了一个半米宽的小平台，有这种滴水灌浇的带子，可能当我以后的树木呢就种植在这个坑里，然后从这个地方呢就往这个坑里灌水，每隔2米就有一个小坑。这可以说是一项难度非常大的工程。如果这里的种植成功了，就会像新疆的塔克拉玛干沙漠一样，500公里在沙漠当中有一条绿色的长龙。这条路上的车相对来昨天跟前天来说是少太多了。路边的小树都被风吹得晃晃悠悠，可见今天的风有点大。哎呀，看看这个小旗帜被刮的，这个风向是正正好好的逆着过去。白银那个大哥过来了。哦，哎呀，哎，大哥，来。哎呀，这整不动啊！不过，忘了跟你说了，我有水。哎，那拿着呢。这样有，还是给你水。不用，你带着。我昨天忘了跟你说，应该早点走。这边就是中午一过以后，就是风就起来了。对，这整的我。不过好在我看到了影视城往后面，一路能好走一点。这基本上是没有这个坡路啊。对，影视城后面能好一点。影视城不远了。对你去景泰整什么？景泰。我本来就是景泰人。啊，你是景泰的？然后最近几年一直是在白银。这2天是真有事儿呢，有时候上下跑的。我看看吧，我要到了我给你发消息。你咋弄？是？我骑吧，我要到了。景泰赶还是咋弄？我往景泰赶一赶吧，我看看。那不行，我把你行李带在车上。你行李带着吧，我怕我又赶不到呢。能到的话，到时候给大哥发个消息。要是到不了呢，中间咱也有地方露营。这装备拉走了，到时候咱只能硬着头皮往县城赶了。唉，傍晚的时候风会小一点，稍微啊。
217省道距离县城18公里左右就结束了，现在变成101省道。这条省道上有很多兰州过来的大货车，在那个山上有一些建筑，这里应该目前还是没开发起来的。在这个位置看到山那块有很多洞，哇！这还有一个塔的小尖尖，风太大了，站不住啊，感觉这里。这个位置叫大敦煌影视城，不过显然这个影视城的话没有建得特别好呢。这个的地方呢，就是1:1仿照敦煌莫高窟而建造的。如果需要拍一些相关敦煌莫高窟的影视类，就可以到这里来拍摄嘛。不过显然现在还是未完工的状态。这边好像有路可以走进影视城来参观一下的。那既然都到这里了，咱尽量还是看一眼。虽然它的护栏护得很高，已经到了半山腰这个位置，但是这里还是被打开了。虽然它这里面的建筑是后建造的，但是这些山体是真实的。你看，这些石头还比较有特色。而且这里面很避风啊。整个山体全部都是，整个山体有很多这种自然侵蚀的洞，所以那面也打造了一些洞窟，那相对来说也简单一点。这个应该结实吧？哎。我去，吓我一跳，竟然是镖局。咱欣赏一下古代的镖局。那镖局上自然离不开酒啊，美酒作伴。哈！哎呦我都准备发力了，我以为这个锚得挺沉的。但是非常的轻，应该是一个小铁管。啾啾啾啾啾，啾啾啾啾啾，哈，哈，哈。这是莫高窟吗？怎么打造成山寨的模样了，朋友们？还有地牢吗？这里面就不进去了。是有点古代山寨的味道，因为基本上都是用木头打造的。哎呀，这实际建完了以后就放在这里荒废了，朋友们，看看这个破的。再加上西北风比较大，要不然也不能破损这么严重，就是没有维护，被风刮的。如果现在这里用来拍电影，能拍什么呢？用来拍被轰炸过后的山寨，可以，都不用特意的摆拍了，就像被轰炸了一样，全部都一样。山寨就是不同，下降的通道都是急了拐弯的。这个大师拿的禅杖有点像唐僧拿的禅杖。上面的大石头其实建的位置很好，就建在这山崖。再看
看建在山崖上的这些，它实际仿的就是一个门。这里还有个别的可以进去。只是像这种地方应该是也是供着佛的，只是现在还没请来，都是空的。上面有好几层，实际可以上到很高。这里彻底的荒废了。哦，像这个地方它就是后期搭建的吧，依山而建。别说这个地方真的挺好的，视野非常的开阔，前方还有一些仿古城，其实挺好的一个地方，我觉得这里。但是看这些坍塌的吊桥，显然是荒废了，有点可惜了。啊，那边有云了，马上把那点太阳也要遮住。这个风中夹着什么东西刮我眼睛里了，还是得戴点眼镜。这里有一个服务区，买了半斤炒肉片，再往前面小镇走，好像还得有几公里呢，不想走了，累了。买完了找个营地直接去扎营就行了。哎，老板，我那个给我打包啊！啊？我那个给我打包。打包？啊，对。买了30块钱的炒肉片，然后晚上再搞点米饭啥的就行了。给它放点，给着凉了。你看现在这个风呼呼的。这个服务区像是新建的，那边有一个修车区，看似没人，有建筑，然后找一个避风港。哇，这大风真刺激！就看看这里适不适合露营了。先看看有没有人。这么多房子，会不会有没锁的？哎呀，哇，这屋里面太舒服了，朋友们啊！完美的一个避风场所。今天就在这里露营了。舒服了，而且这屋里真的挺干净的。小门一关，咱的床就用上了，地砖特别凉。那咱不用搭帐篷，就把床一支，非常的舒服。这就得劲儿了。再把咱买的炒肉片给它往里一倒。哎呀，这商家还挺良心的，我觉得。分量大不说，竟然还有这么多的肉啊！啊，肉还不少呢。就煮1分钟，这个面就会特别的筋道。这劲儿。看一下它外面，它这里还有灯光，晚上不知道是不是太阳能的，但是咱在屋里是没电的。好亮啊！其实咱这个灯感觉开不开都行了。今天骑的难度要比我想象中的大太多了，因为早上说实话，咱们出发的时候还没有什么风呢，
这个风就是在下午2点钟开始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要不然我今天差不多就能到县城了。剩最后的20公里呢，相比于之前的40公里也要简单了，因为更靠近阿拉善沙漠了嘛。黄土高原马上其实也快结束了，感觉天气晚上不怎么冷了，再加上有这个小房子里就会更舒服。你看这一躺，朋友们，那就明天见了，感谢朋友们支持，拜拜。